入民宅，犯嫌昏昏沉沉，还倒在床上，浑然不知警察找上门，开始进行逐层搜索。权威在电脑桌前发现警方闯入，大伙动作相当矫健，合上电脑后开始藏匿手上证物，最关键的 USB 晶片在这时全被范闲以亡水腐蚀的一点也不剩。走吧，走，走边走。玻璃缸里全是被湮灭的 USB 磁碟，泡在浑浊的网水里头。诈骗集团相当狡诈，就怕被警方盯上。在诈骗机房里头早就备好大缸网水，看准没人敢亲手碰触具有腐蚀性的液体，以为这样就不会被人抓到把柄。其实警方早就跟监埋伏多日，发现诈骗集团专挑住在美国的华人为下手目标，自称是物流总机，致电给被害人说包裹被查扣，再转换成假公安的身份，怀疑对方涉入重大洗钱案，最后要求他以加速资金清查为由汇款至他们的人头账号，透过类似话术在三个月就诈取高达2000万台币。嫌犯为了灭证，将存有犯罪资料的随身碟丢往窗外，并用强酸灭证。的话，我们以金属形式的话，我们都会拿网水来溶掉会比较好，那其他的酸效果可能会没有网水这么好。金箔金板到网水中马上出现溶解反应，就是看准网水溶金的特性强，才会以此想要毁掉所有晶片，但警方也没这么容易被糊弄走，就掌握所有罪证，一举将人逮捕归案。最寻朋送上林台北报道。